唐三哥哥吃坏东西，闹肚子了，找不到厕所了。俗话说，人有三急，我赶紧给你画一条最近的路，你赶紧解决吧。哎呦，我的天，这不是那个臭小五吗？他想吃美味的大披萨，来，我让你过来闻闻味道，怎么样？味道不错吧？哈哈，我再给你原路返回，就是不要你吃呀，因为我听说了，最近这个臭小五是讨厌的很呀，他天天黏着唐三哥哥，让唐三哥哥一会儿陪他这里玩，一会儿陪他那里玩。唐三哥哥现在都没有时间在武魂殿打怪了，更没有时间陪其他的小伙伴了。哼，你一个人独占唐三哥哥，已经成为唐三哥哥的拖油瓶了。现在的小可爱们也不喜欢你了，看到你也不会给你鲜花还有胡萝卜什么的了。哼，臭小五呀，我就让你在这个大迷宫里面慢慢绕吧，绕上它7749天也别想吃到那块大披萨。等你啥时候绕到了，恐怕那块披萨早已经烂掉了，不能吃了。哦耶。